听众，大家好。现前，由于社会的动乱，特别是在最近的这个阶段，许许多多的同修都深深感到忧虑不安。学佛的朋友们常常拿这些问题来问我，特别像现在社会所讨论到的这个男女的问题啊，色情的问题，这个问题确实是非常的严重。由于现在资讯发达，大众传播的发达，传播工具它没有过时，而所报道的内容与社会的安危确实是有影响的。记得在早年，大概总是有30多年前，方东美先生曾经说过，他说美国将来亡国最重要的一个因素啊，就是电视。他很感慨地说，电视是一个非常好的工具，如果用它来端正社会风气，化导人心向善，利益了是无量无边。如果这个工具所报道的是暴力，是色情，是社会负面的，那么有一些年轻人天天接触这些画面，天天让这些画面呢深深印在他的脑海之中，造成影响力当然是非常的深远。那么这些事情国家要负责任，这个企业界尤其经营这些行业的人也要负责任。如果是以个人利益为考量的话，也应该报道正面的。我相信所获得的利益绝不会比你报道负面的来得少。很可惜没有人能这么做啊。那在我们佛法里面看，如果你能报道正面的，对社会有好的影响的，一定得到诸佛护念、龙天善神的保佑。至于你所得的利益，决定是更殊胜，因为所有这个一生呢，人所有得到的这个利益呢，都是命中注定的。命里面有的，你一定能得到；命里没有的，是不能够强求得来的。但是一个人利用这种工具来行善，来利益广大社会群众，那么你所得到的福报啊，绝对不是能够想象得到的。这桩事情如果你深深去研究了凡四训啊，你去研究感应篇，你自然就明了了，你就晓得应该怎么做法了。古时候中国这些圣贤们，他们对社会安危非常注意，
尤其是对于历史，他们有使命感，他们负责任，所以往往啊，所有一切设施不仅仅是顾及当时，他要顾及